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飞。那么今天呢，是久违的假面骑士，黑枪的一期视频。那么前一段时间改完呢，也是终于到了，我的电池它也到了。刚才开头大家也能看到，改完万能之后它的那个 BGM 和台词，虽然我台词没有那个放全，这个触碰有点难搞啊，说实话。那我们今天是要来测试一下改万能之后的这新10年的10张主题卡，我们一张一张来试。首先，我们先打开，你看一开始会直接就响起来，这个不好拍，我总怕给它拍坏。哎，多拍几下哦。还有其他台词的，你看就很难拍，是吧？拍不掉。俺も手を貸してやれよ。お前が守るべきものを守れるようにな。さて、始めるか。悪い。俺は世界を救ってみせる。哎，俺に戦いを挑もうなんてな。啊，咱不继续拍了，应该还有台词，但我怕给它拍坏了，就不整了。然后我们就新10年的顺序一个一个来吧。W。仮面ライド。这个灯感觉跟改之前亮了不少，不知道是我的错觉。Out。仮面ライド。4仔 4仔。仮面ライド。フォーゼ。凯五。仮面ライド。ガイム。オレンジアームズ。非常的亮哎。Vizard 法爷。仮面ライド。这个太亮，我就不放到屏幕里面去了。ウィザード。然后是被号称平常最强的老司机 Drive。仮面ライド。Drive。是不是少了个 Type Speed？ Ghost。这个我也不等它聚焦了，直接插进去，管它呢。仮面
小医生 XZ。Build， 天才科学家。最后是，剧情有点那个的死亡。别路过了。不过，感觉好像主题都会来客串那么一句啊，我们换其他的试一下啊。Build 的结局的兔龙形态来看一下。等一下，我重启一下，然后我再他妈的换一张牌，我不拍了哦。这个东西，有点怕了。最开始的易容。哦，这就没有了。我们那个兔龙，我们再试一遍，可能是刚触碰的原因，所以第几个才会一直不让出来叫。啊，对，可能是真的跟刚触碰有什么关系。那么好，本期视频也就先到这里。因为时长的关系，Build支持卡虽然我这边也有，但是就等下期再说吧。如果你喜欢本视频，不妨给个3连以及关注。那么我是飞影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各位拜拜。